张娘子再次光临我们曹府，是不是我拼校体有希望了呀？正是如此，凡是进入第二轮甄选的人家，我必定会再次查访。这一次，我会在主人家的庭院里住上一天，充分了解主人家的生活习惯与性情。哎呀，那太好了！只要我能如愿以偿地聘得校体，别说是一天，张娘子就算在我们曹府生活一个月也不是不行啊。那我再带张娘子到处看看。嗯。曹夫人，上次你说校铁对曹府有大大的益处，到底是什么益处啊？这次能告诉我了吗？啊，这个呀，我可以不说吗？拒绝回答我的问题可是会减分的。别呀别呀，哎呦，我说其实也没什么，只不过是我家老爷想把校铁送给宫中的一位贵人。那贵人呢，爱猫，这校铁又是猫中的极品，定能博得贵人大欢喜呢。原来你们是把猫当成投其所好的工具了。哎呦，不是的，其实我也舍不得，奈何我家老爷这官职一直升不上去，所以我也只好忍痛割爱了。曹夫人别紧张，猫儿与我在哪都一样，只要他们过得安好，到时候别忘了叫我做中人，给孝铁预备聘礼。那是自然的。哎，那是何处？那是我家老爷经常商议政事的地方。哦，张娘子，我们又见面了。相公，张娘子，你们啊，没想到啊，你还敢自投罗网。那就看你能不能网住我了。嘿，卑鄙小人！对于小贼猫，当然要使出一些卑鄙手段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现在马青山、满娘还有你全都在我手上，三条人命换你个名号如何呀？我竟不知小贼猫之名这么值钱，可我从来都不喜欢被胁迫。马青山这个男人嘛，我玩腻了。满娘呢，为了那个什么李旭生早都背叛了我们，这两个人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但是我，你确定我的性命掌握在你的手里吗？我早就是危险，非是不听。危险归危险，可是至少确认了一点，曹府那间房的确有问题。有问题又怎么样？你的那个马捕头现在还不在牢中，没有搜查令，咱们也根本进不去啊。办法总是人想的，我们必须把马青山跟姐姐救出来。现在只能破釜沉舟，辛苦这些猫主子了。我家狸奴突然病了，不抓老鼠了。是啊，我们要见张娘子。张娘子人去哪儿了？张娘子人呢？我们要见张娘子，快请她出来。来，大家静一静啊！你们的难处我都了解，但是实在抱歉，张娘子最近身体有恙，
要休息几日，你们啊还是去其他乒乓馆看一看吧。你们怎么这样？我们也在你这儿买的吗？小虎，怎么，来当说客的吗？我知道是我对不住你，可是你又何苦为难自己呢？只要此事不追究，咱们都可以全身而退。这句话是曹婉宁说的，还是你的丈夫李旭生说的？他们俩都说过。那他们有同时说过吗？同时，满娘，我问你，你的丈夫李旭生右手手臂是否有三道伤疤？这你如何知道？那我告诉你，曹婉宁也有，当年还是我替他找的大夫。不会的，你胡说。还有你不知道的，曹万宁也是伶人出身，他找你大哥段瑞安学过易容术，而李旭生自称商人，却从未见过他做过一单生意，反而把所有精力围着你转，你难道没有怀疑过吗？曼娘，认清现实吧，这一切都是曹万宁设的局，你只不过是他一枚棋子罢了。不会的，旭生说过，他只会爱我一个人的，他永远不会骗我的。那他为什么没有带你离开这个是非之地，还让你深陷囹圄之中？曼娘，你一个藏戏艺人，障眼法都忘了。曹万宁就是李旭生，李旭生就是曹万宁。不会的，不会的。怪不得之前让他提亲，他都屡屡推迟，也怪不得他对阿巧的身份如此关心。马捕头，对不住，倒是我害了你。谁都有认不清现实的时候，我也是刚刚知道这一切的真相。可眼下最要紧的是赶紧离开这个地方。可是就凭咱们俩，如何逃得出啊？巧儿给我送信了。巧儿？是巧儿，是巧儿。来人呐，官爷，官爷，来人呐，官爷。喊什么？什么事？官爷，哎，我。推过去，推过去，干什么？他昨晚被老鼠咬了。然后就病倒了。这听说临安城出了一件怪事儿，这家家户户的猫，官爷您看这全都病倒了。我也听说了，现在临安城内都泛滥成灾了。你说他们会不会是得了鼠疫？回去，回去，别过来，别过来，那还等什么呢？
赶紧投奔桃儿吧。走。这俩人怕是不行了呀。快走，别说话了。鼠疫可不是闹着玩的，快走。张娘子，不知为何我家狸奴突然病了，抓老鼠了。是啊，我家也是，今日我家猫只吃鱼干不吃老鼠，太败家了。嘘，近日临安老鼠大盛，竟是那鼠元帅作乱所致。啊，鼠元帅？鼠元帅？众人莫怕，带我猫将军出马，定杀他个片甲不留。好好 好, 好好威武的一只猫啊。众人有力的出力，有钱的出钱，咱们一鼓作气直捣黄龙，定叫鼠元帅无处可逃。无处可逃，无处可逃，无处可逃。出发，出发。张娘子这吃病都这么久了，还是没见好啊。